大家好，我是南岩，欢迎来到科技美学的直播间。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苹果2022 WWDC 开发者大会。首先我们看到还是库克一身我们熟悉的妆容来到了苹果总部。Good morning。那么首先还是库克按照以往的风格给我们介绍了目前苹果有数千万的开发者加入到苹果的阵营当中，为我们持续带来优秀的软件。那么今天 iOS 16有什么样的表现？咱们抓紧开始。首先是我们的老朋友 Craig 从非常炫酷的场景当中进入到 iOS 16的发布现场。iOS 16整个图标变了，似乎更加柔和一些。首先超级巨大的升级，那就是锁屏界面。现在呢，你可以自定义更多的画面了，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锁屏界面当中，你可以把人物设置为壁纸，同时人物大小可以缩放，而且在背景方面呢，可以去调节所有的时间、图案的形状，包括天气，包括各种各样的状态。还有数百万种不同的组合，让你的桌面永不重样。右边端可以显示更多的信息，包括天气，包括你的心情。全新的桌面状态显示更多的信息比如说比赛信息，比如说你的打车信息，你的运动状态都可以显示。这就是全新的锁定屏幕。对于这次升级的功能，大家觉得满分10分，你可以打几分呢？这次在发短信的时候还新增了撤销功能如果你给女朋友发了分手信息，后来发现又不想分了那么可以撤回来，但不是，这应该是在苹果的 Message 里边，国内呢应该是用处不大。对于很多异地恋的朋友来说两人不能共同分享爱好是很困难的。那么现在苹果推出了同播共享功能的升级，远程呢，你女朋友在拖拽电影的进度条的时候，你这边也是同步的你俩可以一同分享。语音输入功能是我经常使用的，苹果这次升级的话呢，在右下角注意看，那你可以点击麦克风，用语音和打字协同操作，速度更快，精度更高，还可以输入你的标点符号，甚至可以用语音进行替换，语音进行选择、缩写、修改等等。实况文本功能是我过去几年非常常用的，随便拍一张带文字的图片，里边的文字就实时的提取出来，特别的顺畅。这次苹果全新的升级，在视频当中也可以提取文字了。不过我感觉这功能好像只能国外那些高清视频才可以，就国内这些高清视频打开我都看不清文字，别说是 4K 了就是你这 8K 我也觉得那个文字是一片糊。不知道苹果的功能和国内的这些高清视频到底谁的能力更强？拓展一下脑洞，未来是不是在视频当中的那些外文我们都可以实时的识别出来并且翻译出来呢？这次全新的人工智能识别功能又进一步的提升，比如说你家的狗狗，你可以一键把它提取出来，连识别软件都不需要了，有点黑科技的感觉。苹果还推出了 Pay Later， 也就是稍后付款，买不起的东西你可以先分期一下嘛。除此之外呢，苹果的新闻 Apple News 包括各种各样的体育新闻都有很好的实时显示，可以和 iOS 系统16呢很好的去融合在一起。当然这些功能你国内都用不了，你就看看得了。全新的家庭共享账户可以更好的去控制小朋友的用电脑的时间。全新的家庭相册共享计划可以把每一个人拍摄当中有趣的照片呢共享到你的家庭相册当中，云端所有人都可以实时的看到。你可以选择合影照片特定的指出我和我媳妇儿的合影上传到云端。但是我这里呢强烈的建议你要慎重开启这项功能，因为过去这些年的经验有很多的粗心的大老爷们儿把各种各样奇怪的合影上传到了云端，也被我们称作为一键射死功能。这里呢我严正的提醒苹果，你最好把这项功能设置为默认关闭，要不然可能会产生很多家庭悲剧。苹果的智能家居功能呢又进行了升级，更加的明确，功能更多，包括一些监视器的画面，以及家里面所有的智能家居都更加智能的展示在主屏上面，而且通过各种各样的颜色开启，非常的明确明晰。不过我自己是把这个功能关掉了，因为在国内呢有好多的家庭功能里面展示出一大堆的骚扰信息，不知道苹果什么时候能解决这个问题。本次 CarPlay 进行了重大的升级，界面更加的美观，适配更多全新汽车的超大屏界面。现在开启汽车来呢，整个的显示屏显得更加科幻了。如今很多知名的品牌呢都已经和苹果的 CarPlay 进行了合作，不过好像国内还比较少。这就是全新的 iOS 16，如果升级是10分的话，你打几分呢？接下来是 Apple Watch OS 9，本次新增了4个表盘，在跑步过程当中呢，可以更加精确的监测你的摆臂，以便更加精确的看你的跑步状态。
睡眠功能也进行了重大的升级。现在我们监测睡眠的时候呢，包括深睡眠、浅睡眠、眼动以及半夜起来上厕所都有非常详细的展示，每个睡眠阶段都有图形化的展示，应该说相当的直观。以前这功能我记得是在收费 App 里的，现在呢是在 watchOS 9里面内置的。心率部分呢，对于房颤监测也有趋势性的全天候的监测，更加的直观。这边还有药丸监测，包括让你实时提醒吃药不要忘记。这就是全新的 watchOS 9，如果你有 Apple Watch 赶紧升级一下。终于到了我们的硬件桌面端 Mac 电脑。M1 芯片呢是过去几年整个电脑端最大的一次惊喜，那如今我们终于迎来了它的升级版本，也就是 M2 芯片。注意，从图片上你可以看到 M2 芯片呢并不是像 M1 Max 或者 M1 Ultra 那种，它是 M1 芯片的升级，整个的芯片面积相对于 M1 芯片呢是略有增大。当然整体性能提升明显，首先是24GB 的统一内存， CPU 性能方面呢提升了 18%， 能耗比方面呢相对于英特尔这边的 CPU 仍旧有明显的优势，即便是面对最强的12段桌面端酷睿处理器， M2 芯片呢在性能相似的情况下，功耗只有英特尔这边的1/4。这次更重要的升级呢是显卡部分GPU 部分提升达到 25%， 如果功耗拉满呢，甚至可以达到 35% 的提升。接下来终于有配上 M2 的硬件了，这就是全新的 MacBook Air。全新的配色这是一个深蓝色的配色，而且它的整个造型相对于之前的 MacBook Air 呢，明显更加硬朗了一点，不再是原来的楔形设计了。不过仍旧是很轻薄的感觉只有 1.1 厘米厚。在硬件制造能力方面确实可以永远相信苹果。很漂亮这次呢一共是有4个配色，搭载 M2 芯片的 MacBook Air， 很漂亮从左到右1、2、3、4，不知道你会选择哪一个颜色呢？个人建议还是黑白两色比较安全。接口方面呢，除了2个 C 口之外雷电4接口之外，还全新加入了 MagSafe。不过我出门不怎么带这根线因为普通1根 C 口线够我用了。虽然很想夸这个机器很漂亮，但是呢，一看到上边的刘海屏，我这个满心的槽点又出来了。屏幕的边框收窄了，但是刘海好，那刘海升级的原因是因为这枚摄像头相对于上一代的 Air 的话呢，摄像头的能力又提升了2倍，特别是在弱光的情况下。麦克风、扬声器都有所升级，触控板也比原来更大。性能方面，相对于 M1 芯片版本的提升 20%， 相对于酷睿 i5 提升了5倍。电池续航18个小时，这次还新增了一个神奇的双口 Type-C 充电器，30分钟就可以充到 50% 的电量。除此之外，还有最便携的 MacBook Pro 13.3寸，同样搭载了 M2 的芯片。速度方面，相比较于 M1 的 MacBook Pro 提升接近40%，而相对于英特尔酷睿 i7 处理器呢，提升了 3.3倍。英特尔表示，你要是不愿意介绍我吧，你就别老提我。性能提升如此多的原因呢，就是它搭载了全新的风扇散热是的，刚才的 MacBook Air 呢是没有风扇的。看完了电脑硬件，我们来看 macOS 系统。这次全新的系统名字来到了一个全新的地点，它的名字叫做文图拉。这是加州的一个小镇风景更加优美。那这次变化有什么呢？首先就是桌面端要变得更加整洁，它的名字叫做台前调度。以前我们桌面端会有很多的窗口摆来摆去，现在呢，台前调度会把这些窗口呢统一放到屏幕的左侧。每一个窗口当我们调用的时候，直接点击左侧就可以在中间来显示，结构呢更加清晰，并且我们可以以组的形式点开窗口组，2个窗口、3个窗口，协同操作的时候可以一次点开，工作方式效率更加提升。这个功能如果能在 iPad 使用上，那就更好了。全局搜索功能有所提升，原来呢更多的是搜索文件名，现在的话呢还可以搜索文件的相关信息，包括图片包括详细的简介都可以看到，更加详细了。而且这样功能呢可以延伸到平板电脑以及手机上面。邮件功能呢增加了更多的详细搜索功能以及安全信息检索能力，还可以根据时间种类来进行分类。Safari 浏览器呢也进一步的进行了升级，速度更快。这次对于安全呢有一个全新的升级，就是替代密码，不再使用原来的传统的密码数字操作。它的特殊点呢在于网络服务器上并不会存储任何私密信息，通行密钥呢就不会被泄露。苹果的想法呢是期待和开发者们一起去创造一个没有密码的未来。
苹果一直在力推自家的游戏，也就是 Metal 引擎啊。不过这个之前推广的效果不是很好啊。那么这次有什么变化呢？首先当然是苹果希望把硬件上的性能提升带到游戏上的真实体验啊。这里终于来了一个大作啊，不再是手游了，《生化危机8》。下面我们看到卡普空的高级产品经理，卡普空带来的《生化危机8》毫无疑问是标准的 3A 大作。那么他们表示，居然可以在 MacBook Air 上面带来超高清的画面体验，这是让我非常期待的。要知道 MacBook Air 是没有风扇的，这里我不想问啊，没有风扇真的能玩 3A 大作吗？觉得能玩同学打个1，觉得根本玩不了，这就是个演示，这就是幻觉，打一个2。看一下同学们弹幕，非常期待啊，在没有风扇的 MacBook Air 上面能够运行如此高清的画面。要知道啊，卡普空可不是谁都给做游戏的。当年势头很好的索尼 PSV 都打动不了卡普空，给他去做怪物猎人。所以在装机量并不是很多的 MacBook 上面来安装生化危机8，我充分怀疑这个卡普空和苹果在背后有什么秘密的。看完了硬件，今天晚上第二个神奇的 iPhone 硬件来了，它就是 iPhone 支架摄像头。如今你手里的 iPhone 13 Pro Max 可以瞬间化身成为全世界最高清的摄像头，看它的安装方式多么的优雅，打开之后就可以放在你的笔记本上面了。现场视频聊天让我很神奇的一点是，这位产品经理说他用的是 iPhone 上的超广角摄像头，就实现了2个画面，这真的可能吗？我很好奇。明天升级完，我为大家现场演示，它真的有这么强的功能吗？下面终于到了我们期盼已久的 iPad OS。iPad OS 16呢，拥有刚才 iPhone OS 16里面所有的功能，除此之外呢，还有新增的，咱们一起来看一下。首先，最大的更新当然就是新增了天气，有大雨和大雪的画面都是动态的哟。更大的屏幕上，你可以感受这个雨雪天气。同时还有多人协作操作。在办公软件上面呢，你可以和你的同事呢同步的来进行操作啊，不管是文档也好，图片也好，标注也好，都可以实时的几个人一起来协同操作。在会议画面当中呢，不同的人说了什么话，进行了什么操作，都有不同的图标。在右下角呢，还可以实时看到你的同事和你在进行协同的操作当中。也就是说呢，以后你的老板给你分配工作的时候啊，你就没法摸鱼了。你的老板呢可以跟你说，来小张，把这个 PPT 给我改一下，这个图片给我加上五彩斑斓的黑，对吧？这个黑色太白了，你给我改成绿色。当然，目前这些协同操作呢，只能在苹果自家的主要应用当中啊，也就是办公3件套以及 Safari 当中来进行操作。全新升级的白板功能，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啊。在一个白板上面呢，每一个人都可以去进行详细的标注。比如说，你想点点画画啊，都可以直接的去点击。而另外一个人呢，又可以实时的进行操作，并且呢，可以进行无损的放大，最后输出 PDF 文件。如果呢，你上过班啊，远程操作，你就会非常喜欢这项功能啊，因为呢，你辛辛苦苦做好的图案报表，你的老板就可以在远程上去乱划了。下面这个场景是 iPad OS 的游戏。iPad 能力很强啊，不过呢，玩的都是手游啊。那么有没有什么新的玩法呢？本次苹果带来了全新的同播共享啊，也就是说呢，你可以当着你女朋友的面来打游戏，是吧？给你朋友说我这个游戏啊，就是为了你打的，这有点像个人直播的感觉。除此之外呢，借助于 iPad 优秀的屏幕，还可以作为图片校准以及颜色校准的工具。借助 M1 芯片的强劲性能啊，刚才我们看到桌面端的同播台前调度功能也来到了 iPad OS 上面，这还是相当不错的。我们可以更加自由地调整桌面的图标大小以及我们的窗口大小，终于不用再像以前 iPad 那样限制我们的左右分屏了。甚至我们可以调节我们的窗口大小的时候，里面的画面呢也会进行比例的调整，非常的棒。而且还有令人欣喜的功能，当我们连接到显示器之后，你的 iPad 会瞬间化身成为一台电脑，在额外的显示器上面呢显示的是另外一个画面，你的生产力将会大大的提升。在你的 iPad 上面进行的操作，在另外一台显示器上呢是可以实时的显示出来。这样的话，接上你的键盘鼠标，它真的就变成了一台电脑的感觉了。我很期待这次 iPad OS 16升级之后带给我生产力的提升。如果我不告诉你这个画面是 iPad， 你一定以为它是一台笔记本电脑。
这里呢，你还可以使用 Apple Pencil 来进行实时的绘图描绘，那么在你的显示器上面呢，都可以实时的去看到结果。这就是 iPad OS 16啊。坦白讲，这次升级虽然不是很多，但我觉得还是挺重要的，特别是自由调整窗口这个功能。好了，又回到 Tim 这里啊，我们感谢库克带给我们以上这些产品。首先 MacBook Air M2 版本呢已经上架了，那么低配版本啊，也就是8G 内存的价格是9499元，而高配版本的也就是8+512G 的是11899元啊，这是它的价格的情况。当然你可以分期购买，如果你觉得还不过瘾，我们还可以选择更贵的，因为呢这个256G 啊实在是不够用。那怎么选呢？我们直接选择24G 的统一内存，只需要加3000块钱。再选择2TB 的固态硬盘，只需要加4500，再选择67瓦的适配器啊，整了半天这个双 C 口的适配器是35瓦的，这倒是不用加钱，但是这个35瓦也太小了吧。作为内容生产力，我们再加点软件，那么最终你可以看到它的价格就是22695元就可以买到了，良心。接下来看今天晚上发布的第二款硬件MacBook Pro 13英寸，同样是8+256和8+512啊。个人觉得呢，还是应该选择更大的硬盘，这个256实在是装不了啥。价格方面呢，分别是9999和11499元。这里呢，我还特别的要提醒你，这个 MacBook Pro 是若干年前的模具，它是带有 Touch Bar 的，文艺复兴了，属于是。当年 Touch Bar 取消的时候呢，很多人叫好，但也有习惯了 Touch Bar 的用户呢，觉得太遗憾了。如今你们的遗憾弥补了啊！想要在上方随意触摸的话，就买这个复古款的。不过边框部分确实是要厚一点了。那么13寸的 MacBook Pro 价格是多少呢？我们来看一下。首先我们还是选择24G 统一内存 M2 芯片，再加上2T 固态硬盘，生产力软件添加好。那么最终价格仅售22295元，还支持24期分析，每个月只需要929元即可。看到这黑黑的边框和美丽的 Touch Bar， 让我又回到了若干年前还年轻的时候。什么叫库存克星啊？人生能有几年让你回到年轻的时候还不高兴吗？ OK， 以上呢就是苹果2022开发者大会所有内容了，我们为大家展示到这里完成。如果你看完了发布会的话，会给这场升级的内容打多少分呢？满分10分，来看一下同学们的分数。稍后在科技美学的微信微博会为你详细的盘点本次发布会。另外要升级 iPad OS 16以及 iOS 16呢，也可以在科技美学的微信后台查看相关的内容。这里是科技美学，我是拿言，稍后咱们 iOS 16详细体验再见。